大家好，欢迎回来。这节课我们给这个故事添加一些音效。什么是音效呢？大家如果看过动画片或者玩过游戏的话，就会知道里面的人物做某些特定动作时，往往会有配合这个动作的音效响起来。我们这个故事也同样如此。鸭子巫师会施展魔法，把小猫传送到不同的地方。这个施展魔法的瞬间就很适合放一个释放魔法的特效。我们现在就来做这个。其实 Scratch 是非常擅长添加音效的，同时也自带了很多声音。我们选中舞台，来这边找到声音面板，可以在这里添加声音。这里有个题外话，为什么要在舞台中添加音效呢？我们不是还有小猫和鸭子巫师这两个角色吗？为什么不在他们这里添加？我这么做当然是有原因的。原因很简单，因为我们是在舞台中切换背景的，所以在切换背景的同时，播放一个音效是非常顺理成章的。好，解释就到这里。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声音面板。大家已经可以看到，这里已经自带了一个音效了。我们来听听这个自带的音效效果如何。点击这里的播放键就可以听到声音。好像不怎么样，这个声音不适合放在施展魔法的情景里。没关系，我们可以去 Scratch 的声音库里找找看。Scratch 准备了很多素材，之前我们已经用到了角色库里的角色，背景库里的背景。同样的，点击这个按钮就可以到声音库里。这里有很多声音啊，看起来不太好找。有时候选择太多也是一件麻烦的事。我们可以点击上方的效果标签来过滤掉不要的，因为我们找的是施展魔法的效果音。用鼠标移到这些效果音上方就可以直接听到声音。我们来找找看。这个不太适合，这个也不太好，这个就有点搞笑了。其实呢，老师已经有一个中意的效果音了，叫做 Magic Spell， 翻译成中文就是魔法咒语的声音。在这里我们来听一下，不错吧？大家记住这个 Magic Spell 的效果音，单击把它添加进去。添加后，这个效果音就到了声音面板，这样就可以了。我们回到代码面板，在切换背景时，我们应该播放刚才那个魔法咒语的声音了。大家去声音这一栏，找到这个播放声音的积木。注意不是这个播放声音直到播放完毕的积木。我们把这个声音拖进来，放在切换背景前。在下拉菜单中选择 Magic Spell。我们一共切换了3次背景，每次都要播放这个声音。对了，一开始不需要，为什么？因为一开始是默认的卧室啊，这里不需要鸭子施展魔法，当然就没有效果音了。现在可以试试听听看了。我好想去旅行啊！我是鸭子巫师，我可以满足你的愿望。我做梦都想去月亮。如你所愿。太冷了，赶紧回地球吧。如你所愿。我不会游泳。好吧。还是家里最好啊。非常不错吧？加入了效果音之后，切换背景自然流畅了不少，不那么突兀了。这节课就到这里，我们学会了使用播放音乐的积木。到了这里，我们就把小猫爱旅行的小故事全部讲完了。有兴趣的同学可以试着拓展一下，再加点剧情，甚至再添加几个角色，把这个故事变得更有趣。好，我们下一章再见。